没拿小的，特意拿了一个大桶。万一要是多呢，我还得回来取东西。就在那个沟了，看见了吗？那全是松树林儿，他们在这弄的小杆儿，可能是这两天老下雨，所以出蘑菇了。特别的多吗？我看见蘑菇了，啊，那边都是，还有上边看。好大的粘团子，手套扔里。太好了，咱下下雨就得搂了。看这个。这个是松树里长的蘑，叫粘团子，都长在这松树林里。还挺大呢都。今天是发财了。看这都是，看多好！我最喜欢这种，看刚出的小芽，又胖乎又好。看那边。上边都是，就在这瞅着，上边有好多的蘑菇，看没看见？太过瘾了！今天终于过把瘾了，看这小芽，都是刚出的，太帅了！这一片也太好了吧！这一会儿捡了这些，太过瘾了。就在那一个地方，那一堆儿里边我也没走。小伯哥他们在山上弄点小杆儿，回家给羊给小羊夹个羊圈，正好发现了蘑菇，给我打的电话。这是给羊嘎的吗？给你嘎的。我能吃这玩意儿吗？热辣椒馅儿不辣的。小羊看你给他嘎草，他得老高兴了。今天小伯哥给我和我爸他俩给这俩小羊新做的羊圈。整的木头杆儿，啊！行，一电梯往下踩，可爱死了哈！我给垫起来了哈，他也愿意踹下去了，他怕够不着是怎么的？这吃的多香！我垫着点儿，你看他俩，谁不知道家里嫩呢，好吃。你看，又上去吃了，刚才我这都架上点儿，你看，吃多了。走进屋吃饭吧，开饭了。饿了，进屋吃饭。面瓜，一瞅就挺面啊。还饭。